有一团5个人的旅行团坐畅水艇要落海看铁达尼号站台，说是失踪去，就有可能掉伫咧海沟内底。只听这芬太尼的药力是魔鬼的50倍以上。美国民间非法走私的货，均是害11万人用药过量死亡。印度警局饲粉鸟，要保留粉鸟送货传统，说是有官员讲收过商品要甲毁掉，说是引起民间抗议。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台。这铁达尼号沉船的站台，即阵竟然是变做一搭正上注目的观光景点。即阵是有一只专门带人落去海底看铁达尼号的畅水艇，即阵说是无缘无故失踪去。这团旅行团计共是有5个人，包含一个英国的大好野人。因这座行程是一个人都要开700几万的台票。这对加拿大出发的泰坦号，即阵判断讲真有可能是掉伫咧海沟内底。这海沟到底是有偌深？当初是铁达尼号的站台，就是伫咧3.8公里深的海底，等于是超过7座台北101塔起来深度。即阵救援队是赶紧咧拼死救人。这只伫水面航行，长大约6.4公尺大小，就像一台卡车的船，就是传出失联的观光潜艇泰坦号。这只潜艇礼拜日完成顶几百天的行程，参观位置加拿大东南方纽芬兰县外海600公里，大约3800公尺深的铁达尼号沉船为海。不过，船只产于海中1点钟45分钟了后，就甲海面失去联系。美国海岸警卫队协助等甲加拿大合作积极搜救。The location of the search is approximately 900 miles east of Cape Cod in a water depth of roughly 13,000 feet. It is a remote area and it is a challenge to conduct a search in that remote area. 美国表示，目前已经动用2架飞行机、1架潜艇甲几下区，成立目标参与找找任务。不过，因为要找的位置真偏远，任务真艰难。这架潜艇载有5个人，包括58岁英国好野人哈丁，一名法国海军前指挥官，一名潜艇经营者，甲一对巴基斯坦生理人爸仔囝，因逐人为此行开25万美金。大约770万台票，想袂到拄啊起航就出问题。It could have become entangled in the wreckage of Titanic. It could indeed have had a catastrophic failure. The actual nature of the seabed is very undulating. Titanic herself lies in a trench. There's lots of debris around, so trying to differentiate with sonar in particular. And trying to target the area you want to search in with another submersible is going to be very difficult indeed. 因为潜艇备用线索只有到96点钟，上下摆时就用了，搜救任务会当讲愈来愈密。搜救团队目前当咧甲时间走小日，希望赶紧找到潜艇下落，唔通互铁达尼号沉船夺命的悲剧发生。我是新闻台回应评论。世界上大条，带大家来关心国际主流媒体新闻重点。头先来看日本三经新闻。中国用损害国内产业做理由，把日本出口去中国的白铁啊扣重税，引起日本不满。这阵世界贸易组织是判日本胜诉，要求中国爱改正。韩国朝鲜日报报道，英国媒体 BBC 伫咧北韩秘密采访。当地民众是讲，逐天都有听到厝边要挟消息，冇人因为活袂落去，选择行底路。这阵民间已经开始出现对金正恩不满的声音。英国《泰斯》报道，以色列军bom巴勒斯坦的难民营，而这20年来因头一届直接攻击约旦河西岸的难民营，这回是害5个巴勒斯坦人死亡。昨日是美国《纽约时报》指出。中国疫情解封了后，这经济恢复的速度真慢，甚至掉咧。所以中国央行是宣布降利息，5万个会当刺激经济成长。上尾是《华盛顿邮报》，当咧坐假的罗西亚反对派领袖纳瓦尼，搁再因为去防指控煽动极端主义，有可能要互加判关30年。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彰见中国领导人习近平。布林肯是强调，美国一中政策从来都无改变，这是有要安打两国关系气味。不过，布林肯当时嘛提出美国顾虑，讲美国是真烦恼，这中国若继续伫咧台湾海峡起事，就引起全世界经济危机。
其实，这回美中高层见面是无达成什么共识。美国要求开放两国沟通的军事联络管道，这中国迄边嘛无答应。美国国务卿布林肯19会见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双方达成同意两国需要稳定的关系共识。布林肯伫个会后的记者会强调讲，美国烦恼中国伫个台湾海峡的呛度，台海的冲突恐惊会引起全球经济的危机。We both agree on the need to stabilize our relationship. On Taiwan, I reiterated the long-standing U.S. One China policy. That policy has not changed. 台美之间互信良好，沟通管道也至为畅通。对于美中高层互动情形，台美一向保持密切联系。对于美方一再公开强调支持台海和平稳定的坚定立场，外交部表示欢迎及肯定。布林肯重申讲，维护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美国一中政策未改变。嘛咧讲，中国拒绝重启军事沟通管道。学者分析讲，中方进前敦促美方撤销对国防部长李尚福的制裁防拒绝，双边的战略竞争关系根本就是真恶劣乞讨。可能原因就是美国没有诚意嘛，在没有解除任何对中国的制裁，明眼人都知道说他们是在礼貌性的过招，但是并没有办法真正解决他们结构上的一些问题。学者认为讲，布林肯这边的访中虽然讲对未来的80会有拍下基础，不过刷落来包含中国外长真讲是毋是会回访美国，也佫有中美高层活动，拢是观察的重点。嘛，紧迫美中双方的军事活动拢未让步，刷落来会用军事设施来做政治对话的后盾。记者综合报道。那讲到上强的止痛剂，大家拢会想到讲，迄病医咧用的吗啡。不过其实佫有一款药啊，叫做芬太尼，伊的药力是吗啡的50倍以上，嘛是手术麻醉甲癌症的患者才用得到的。这芬太尼因为用到会调，所以讲是管制药品，嘛是一种毒品。不过美国民间即阵是有真侪非法走私的货，而且这用过量死亡的人数是一直咧增加，甚至是超过食白粉死亡的人数。亲像去年都有11万人因为食芬太尼过量来过世。对阿片类药物芬太尼食调的患者马丁，伫镜头展示手骨、骹腿的伤口，一个一个那亲像皮肉烂起的裂痕，是因为无意中使用着含着大型动物用强烈镇静剂塞拉嗪的毒品。Very strange, like eats up your flesh, like crocodile. And with xylazine, you just don't feel it. You just get knocked out. 专家怀疑塞拉嗪造成血管收缩，是引起妇人甲皮肤溃疡的原因。伤口严重时阵，烂烫骨肉也有可能爱锯掉。阿片类合成药物芬太尼已经是比海洛因强50倍以上的毒品。一寡毒虫想讲家己食的是海洛因，结果是含着芬太尼。即马毒品制作者为着验证药效，伫网络顶较好买到的塞拉嗪含入去芬太尼也是海洛因。治疗长时间一直困，行动真慢，所以也叫做强势药。过量时阵，阿片的解药啊，纳洛酮也无法度解救，增加致命危机。执法单位当拍拼防止塞拉嗪更较普及。法新社报道，美国芬太尼过量致死死亡的人数，去年升悬到将近11万人的历史新高。塞拉嗪过量的受害者3年来增加10多倍，达到3000多人。But we're the ones using the drugs. We're the ones who the U.S. has decreased the number of treatment programs. You don't see many very straightforward, clear, well-done prevention campaigns. 全球的芬太尼甲原料大部分为中国甲墨西哥来，美国想要阻止芬太尼卖入美国。2015年开始推测北京加强管制，初期不只有效果。2019年双方各合作掠到走私犯，不过最近这几年双方关系紧张，中国的配合度降低。面对美国指责中国为墨西哥走私入来，中国颠倒批评美国忘恩背义。公司新闻施惠中编译。咱头拄则看到美国有真侪人因为食药啊食过量来死亡。所以讲，美国纽约6月初就伫咧路边设头一台公共卫生包的贩卖机，这内底是提供免费药剂，会当减轻药的副作用来救人命。另外，亚利桑那州是有一间婴仔解毒护理之家，帮助因为妈妈食芬太尼，所以讲出事着中毒的婴仔。
美国纽约市非营利组织的人员当地教大家要安怎使用这台机器，只要是当地邮递区号，就会当免费摕到机器内面的公共卫生包。这是纽约市头一台公共卫生包的自动贩卖机，内面有喙罨，有女性也是老人的卫生用品，各种应付民众紧急需要的物件。上重要的是这包纳洛酮的片仔喷剂，若是服用过量的阿片类的药啊，危害到身体时，纳洛酮会当减轻阿片类药的作用，救人一命。Of it is we all know people who would be alive today if a machine like this had existed. To someone who overdoses because they couldn't get free, easy access to Narcan. 美国这几年来，因为服用参像芬太尼这种阿片类的止痛药啊过量，所以死亡的人愈来愈多，问题非常严重。所以纽约市才想出这个方法，让民众会当伫社区的街仔路真方便就摕到解毒的药啊。另外，这台自动贩卖机内面还有检验芬太尼、塞拉嗪这药品的快筛试纸。怀疑家己无小心去食到非法药的人，嘛会当家己来检验。贩卖机顶头还有印电话，民众若是有需要，就会当打电话得到其他的服务甲帮助。事实上，女性若是有心的事，服用过量的芬太尼，毋但会伤害家己的身体，佫会互红眼仔一出事就敢若染着毒共款，身躯会一直喘，筋肉规个满红，佫会强迫袂喘气。所以最近伫亚利桑那州的红枫区，就有一间专门予红眼仔解毒的护理之家。We do the testing on the babies that will specifically look for fentanyl exposure, and that's how we diagnose that yes, fentanyl has been taken during the pregnancy. 伫个专业护理人员的照顾之下，差不多1礼拜的时间，这个体内有芬太尼的红眼仔就当完成解毒的过程，恢复健康。根据美国官方的统计，目前每1000个出事的红眼仔，都有将近9个有芬太尼中毒的现象。虽然即马有这种护理之家会当提供帮助，但是专家还是提醒女性爱较注意家己有心的时所食的药啊，才袂互囡仔一出事就受到这款的痛苦。记者甘美恁编译。德国重金属摇滚乐团雷姆斯丁，因的主唱林德曼是涉嫌下药啊性侵女歌迷，时阵检方是当咧调查。不过，这个乐团伫咧瑞士的演唱会，有关是有4万多人去看。不过，当时嘛是有100多人咧抗议，要求林德曼都要退出。德国重金属摇滚乐团雷姆斯丁伫瑞士北温首都球场的演唱会，客员准备要进场的大批歌迷。另外一边是组织150多名示威民众，大声喊爱涉嫌下药啊性侵女歌迷的60岁主唱林德曼退场。德国警方由防守线隔开排队入场的歌迷甲抗议民众，避免发生冲突。5月份，一名24岁北爱尔兰女网友亚了伫立陶宛的演唱会，互人下药啊，佮伫后台拒绝甲林德曼发生性行为的过程，引起连锁效应。德国媒体查出几件类似事件，受害女性多数是受邀请徛伫演唱会上头前，了后佮进入后台会见乐团，所传出疑似防性侵的事件。林德曼透过律师好人指控，也毋过事件愈演愈烈。雷姆斯丁初次伫慕尼黑举办4场演唱会，市府真谨慎细致，也特别设立女性安全专区。Dass es keine Row Zero geben wird, dass es keine Aftershow-Partys geben wird und dass wir auf jeden Fall ein Security Space, ein sicheres Zelt, ein Awareness-Team auch vor Ort haben werden für Frauen, die meinen, sie sind in einer Problemlage. 德国检方就是对林德曼展开调查，已经有德国出版商终止甲雷姆斯丁的合作，也毋过歌迷共款支持乐团。If they would say yes, it happened right now, it's true. I think I would not be here, but with all the news we have, we just can't say. 举办抗议的时事社民党青年组织甲女性团体联署要求取消演唱会，并无成功，对歌迷行为表达失望。公司新闻朱淑芬编译。接落来看这画面，这画面当中是世界拢是毒饽仔，看到有够恐怖。这是美国的内华达州去互大阵毒饽仔入侵，因的农作物甲生活拢严重受到影响。而且这寡虫死去了后，佫会传出歹味，互居民是拢摒扫袂离。有专家就讲，这可欢是会帮助这寡毒饽仔生炭，所以讲这场危机恐惊上久会拖20几年。边顶悬拢是无门道沟，路面也是红色的藤炭。美国内华达州北部最近予无门道沟大军来袭，无论是农场、车路面体甚至病院，全部爬满这种藤，互人看起来感觉是真恐怖。They really are a pest to the ranchers. They eat
just destroy their crops. I've seen them eat small mammals and things. Anything gets in the way and gets bogged down becomes food. 这大阵摩门渡沟不止破坏作物，也会地处事故。当地居民都表示，开车时阵几啊摆，互摩门渡沟擦到边仔，车交过也个可能会出真危险。加上这种虫死亡时阵会发出亲像臭鱼仔味，或者是高屎味的恶臭，互居民真困扰。Rid of all the poop and pee, and start to wash the house. And the only really way to start to get rid of them is to vacuum them up, sweep them up, put them in a large garbage can, and then just kind of throw them away. 当地一间病院甚至特别请4个临时工来清除渡沟，让患者能顺利进入病院。摩门渡沟真正名字是盾背草蜢，因袂背这个白或者是跳，定正是规定来刷叮当。1930年代也捌1000米西，学家指出，摩门渡沟是热天生卵，冬天休眠，春天补出来。暗过内华达州北部顶一摆冬天甲春天无正常，较侪雨，补的时间延后到热天，加上当地多是苦旱，佮造成摩门渡沟爆发。这情形向前继续困扰居民5年到71年时间。公视新闻徐焕玲报道。同款是受到气候变迁影响的消息，中东国家也问本地水资源都无介济，时阵佮加上内战甲可旱，传愈来愈欠水。因当地真侪囡仔，逐工是拢爱行几多公里排队灌水去互厝啉用，毋过煞是定定去牵着上课的时间。水桶一卡一卡，伫公共水塔头前才有班排队，民众踮喺边仔等咧灌水，内底有一半以上是囡仔，14个毛孩们嘛缀咧排队。伊含3个兄弟姊妹啊，逐工灌水桶，行1公里外，来到最近的公共水塔灌水。نقوم بالصبح نروح يخرج الوقت واحنا نخرج حتى بالليل منشان ندي قليل ماء للحمام نطوبر جنب الناس حتى على المشور بنقص نطوبر نتحمل تعب مرة حتى أنا ما قدرش دي 20 يدي قايت توقعنا من الحمولة كل يوم 毛孩们有时为着灌水，爱排规工，校嘛无法度去，不过伊嘛无法度，若是无灌到水，厝内就无水通用。私人水车的水嘛买袂起，像毛孩们安尼，为着灌水无法度去校的学生囡仔，伫也门真侪嘛真受伤。当地原本就欠水，2015年内战爆发，水道基础设施互破坏，加上这几年气候变迁，雨水歹移植，互当地的水资源更较无够。With the country's water network reaching less than 30% of the Yemeni population, millions of people, particularly in rural communities, are forced to buy water from private companies or even walk miles to fetch water or even use their own unsafe wells. 目前也门有将近一半人口，大约1450万人，无安全的水通用，水无够，干会当抽地下水，因过地下水嘛是有限。然后，佮粮食甲农业组织讲，若是无采取对应措施，照目前的消磨速度，也门的地下水恐惊伫20年内开打去。公视新闻徐婉玲编译。咱头拄则看到气候造成一寡虫害甲欠水的问题，欧洲去年嘛出现真侪反常的天灾。根据世界气象组织的报告，亲像这款火烧山、冰山油气的灾难，未来只会愈来愈常发生。格陵兰冰川油气大量冰落落来，上下里河、科华河边看到底。这个河水打气河层流出来，意大利上大的加尔达河水位降到历史新低，甲卡特隆冰川面临消失的危机。这极端气候事件拢未是一摆发生。世界气象组织最新的报告，自2022年欧洲遭遇史上上大热天，有超过16000人因为伤过热死亡。各半年气候变化服务负责人布诺坦普表示，这类事件是一种模式的一部分，会互规地区的压力极端现象更较侪、更较剧烈。报告指出，英国、西班牙、瑞士、意大利等2021年出现有记录以来上高温，另外欧洲是全球温度升高上紧的大陆，过去40年来是全球均分的2倍。真侪科学家烦恼今年恐惊更较侪极端气候事件，人类爱采取行动。报告也指出，2022年再生能源发电量占欧盟电力72.3%，第摆超过化石燃料20%，燃煤的16%，加其他风力、太阳能等。
在智利首都圣地亚哥临河冰雕的引起，活动人士为保护南极洲，希望提悬关注。因为19南极海洋生物资源保护委员会的举行特别会议。Quisimos mostrar eso, ¿cierto? La fragilidad de nuestro medio ambiente, también cómo el calentamiento global, ¿cierto? Ya ahora en este mismo momento está derritiendo. 饮水在南极生态系统当中真重要，是经济客户海岸甲鱼类的主要食物，也是维持相关物种循环的主力。根据估算，南极洲的平均水域有3亿到5亿吨林虾，相当世界上所有鱼群的重量。即马气候暖化，人类大量去搞，拢破坏生态平衡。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咱伫高中电视剧当中，常常是会看到婚教送配剧情。其实，伫咧印度有一间警察局，即阵也收起一大订婚照。过去天灾信号登去的时阵，因搁要帮助送消息。不过，即阵是有官员讲，饲这婚照成本伤过上重，想要甲伊废掉。不过，民众是真抗议，认为讲这款传统应该好好保存落来。信号一出，百外只婚照啊，规定摆入来。印度东部的奥迪萨邦警局当咧训练婚照传达消息的机能，虽然智慧型手机普及。即时通讯软体已经成做现代人的主要联络工具，连实体批信嘛用当作是老古董。不过，即代的警察当咧认真拍拼，要来保存飞鸽传书的这个古早传统。We have it since 1946, and this service was basically used for communicating from one station to another station. मैसेज कबूतर के पैर में हम मैसेज जो कैप्सूल है इसमें डाल के इसका पैर में बांध के छोड़ देते हैं。印度警察对北发挥真大的作用。伫1982年做大水和1999年超级风台期间，当时所有的通讯设备因为天灾无信号，奥迪萨邦警局就捌用混照伫偏远地区的车头之间互相传达消息，而且可以当和四国奔波的警察部队保持联络。训练新照爱伫因拄5礼拜到6礼拜大的时阵就开始，先伫焦土附近做底站训练。过来，逐工增加3公里的飞行，常会当1点钟55公里的速度，连续飞行805公里。虽然奥迪萨邦性格队的服務已經伫2008年3月底停止，因共款會伫儀式獻身，成做一個標誌。I would still say today that Orissa is the only place where officially, there are private pigeon keepers who do it. Officially, under government sanction, with the police, we have an organization where the pigeons are used, kept, and that makes it very unique. 因為警察隊即馬看做已經過時，成本佫傷懸，真侪政府官員認為飼粉鳥是在浪費資源，要求停止服務，卻受到民間的抗議。對着這款的傳統，奧迪薩邦警局講，警察隊有重要的文化價值，希望後代的子孫攏會當繼續傳承落去。公視新聞沈樂培編譯。AI 人工智慧會曉做的代志是愈來愈多。親像出名樂團 Beatles 就要用 AI 模擬過身主唱的聲來出唱片。這 AI 聲音技術愈來愈進步了後，就予配音員是真煩惱，家己就要步頭路啊。所以講，伊是要求各國政府都要保護專業。在麦克头前唱歌表演，墨西哥有名的配音员菲利欧彰显一位同为马达加斯加角色的配音，伊声音甲其他配音员同款，是墨西哥甚至拉丁美洲囡仔的记忆。看起来是不可取代，毋过伫 AI 人工智慧技术愈来愈发达的时阵，因的声音开始受威胁，甚至盗用不止夺走因的声音，也抢走因的工作机会。Estamos peleando contra un monstruo muy grande. Lo único que sí es que necesitamos estar protegidos, pues cobrando lo justo, ¿no? 甲菲利欧同款 AI 技術已經互配音員開始警告，所以由歐洲、美國甲拉丁美洲等20個配音員工會組成的聯合之聲組織，就特別翕影片，呼籲外界重視因的專業，要求透過立法來做出相關規範，避免聲音互人偷去。Hola, somos OVO, la Organización de Voces Unidas. Somos las voces que has escuchado desde tu infancia. Nos escuchaste en alguno de tus juguetes. Y nos escuchas en muchos productos que usas a diario. Queremos tener derecho a decidir cómo se usan nuestras voces y decidir qué se hace con ellas.
其实目前都已用 AI 语音生成的收费网站，亲像 Revoicer 就是其中一间收费平台，合作的配员应得到部分的钱。Se alimenta el sistema de inteligencia artificial con voces que ya existen en plataformas que hemos estado por años subiendo, incluso los mismos locutores y todos los creadores de contenido. 荷兰投资表示，配员并无排斥新的 AI 科技，因是反对 AI 公司或者是软体无经过配员同意之下使用因的声音。目前墨西哥已经开始讨论相关法律的制定，阿根廷有法律规定，只有被认证的配员才能配音，机器配音无被允准。公司新闻张如平报道。感谢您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过是苏比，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